近期有大陆网友解读，冬奥开幕式雪花节目中掉队的小鸽子被同伴接回，寓意台湾回归祖国统一。岛内绿媒称，小朋友的演出成了统战道具。2月23号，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回应此事时表示，这只能暴露他们杯弓蛇影下的歇斯底里。北京冬奥会啊，开幕式全球瞩目啊，精彩成功，获得海内外的高度评价和肯定。雪花节目中掉队的小鸽子，展现出小朋友浪漫、天真、友爱，啊，旨在啊弘扬奥运团结友爱、一起向未来的精神。有网友认为啊，这寓意台湾回归、祖国统一啊，一个不能少啊，反映出他们对实现祖国统一的期盼。岛内绿营人士啊和媒体歪曲炒作啊，只能暴露他们杯弓蛇影下的歇斯底里。马晓光指出，北京冬奥会成功举办，在全球疫情仍肆虐的挑战下，为世界奉献了一场简约、安全、精彩的冬奥盛会，获得两岸同胞和国际社会高度肯定和赞赏。台湾同胞以各种方式参与北京冬奥会，共襄盛举，共享荣光，是奥林匹克精神的生动诠释，是两岸一家亲的真实写照。在北京冬奥会期间，台湾冬奥选手黄玉婷比赛前穿大陆队服，民进党当局提议要对她进行处分。马晓光说，他们见不得两岸同胞走亲走近。两岸运动员啊，交流交往，这是正常的事，啊，是正确的事，是理所当然的事。岛内一些政客和媒体啊，口诛笔伐，无理取闹，民进党当局甚至要进行处罚，充分暴露他们见不得两岸同胞走亲走近，啊，为谋取政治私利，处心积虑以各种借口制造两岸对立的本性。马晓光强调，相信在中华民族向着实现第二个百年奋斗目标阔步前进，实现伟大复兴的新征程中，广大台胞台企定然不会缺席。我们相信，在中华民族向着实现第二个百年奋斗目标阔步前进，实现伟大复兴的征程中，广大台胞台企定然不会缺席，必将成为重要的参与者、受益者，也必将成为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、融合发展的贡献者和见证者。让我们一起向未来。